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耳朵在面相当中被称为采听官，而耳朵面相与命运关系从以下3个角度去分析。其一就是耳朵的外形与形状，其二就是耳朵的位置，其三就是耳朵的颜色。今天就带你了解什么样的耳朵面相最好，一起来看。第一，耳朵的颜色看命运。耳朵的色泽以白色为先，其次要黄明色，黄色明润有活力，以上是最好的耳朵颜色。再其次，耳朵颜色就是偏红色的，而下的颜色就是灰黑，可能是肾病的体现了。第二，耳朵的位置看命运。耳朵的位置以双耳齐眉最佳，两只耳朵的上部边缘与眉弓相齐，这样的耳朵有名望，智慧高。其次是耳朵的高度稍稍高过眉毛，这也是上品耳朵。下的耳朵就是双耳低于眉毛很多的，属于脑子不灵光的。耳朵的前后以双耳贴着脑袋最佳，做事稳重有涵养。其次是双耳超前的，这是背祖离乡或不守祖业的耳朵面相。第三，耳朵形状看命运。一，耳垂代表你一生的运气，耳垂越大越有福。我们看寺庙里的佛耳就是大富大贵，所以不要轻易打耳洞，特别是一只耳超过2个以上耳洞时，得考虑是否与自身五行相吻合。二，耳垂是会不断发展变化的，你看念经修佛做善事的人，耳垂会越来越大。很多运气不是很好的人，修了佛长出了耳垂，同时也就改运了，慢慢向福如东海寿比南山靠拢。三，耳垂厚才能显得珠圆玉润，有福气。当然耳垂也代表女性缘，如果你从事的行业与女性有关，耳垂便可以使你得到更大的助力。四，耳朵最好也要贴挠耳主富贵。由上可知，当别人从正面看你的时候，看不见你的耳朵，这种便是最好的耳朵。五，耳朵不能太招风，太招风的耳朵必定劳碌犟脾气。六，耳轮与耳廓。耳朵外侧边缘称为耳廓，耳廓里面称为耳轮，要耳廓包住耳轮最佳，如果耳轮翻出来超过耳廓，则叛逆期过强了。七，耳门要宽大些，这样心胸宽广，有事业心。如果耳门狭窄，气量小，事业局面小。八，耳肉要丰满，以宽大饱满为最佳，忌讳过于薄如纸。九，耳朵大小，耳朵以长大为吉，忌讳耳朵小如蚕豆，则肾气衰弱，智力不足了。那么不同的耳朵形状的人命运如何呢？一，耳朵小的人命运。耳朵薄小的面相属于先天肾气不足，并且智力有限，只能做一些靠体力生活的事情，并且事业婚姻都不是很出色。二，好耳朵面相。标准的耳朵面相大而且厚，并且色泽偏白，这样的耳朵先天肾气充足且智力高，具有很高的学习能力，这是事业成功的前提，所以成功的一定是耳朵大的，耳朵小的几乎没有成才的。三，耳廓紧紧贴着头部的人家境殷实，双耳贴头富贵不愁，这种耳朵的形状属于靠山耳，是面相学中最好的耳型，这样的人吃穿都不用愁，可以拥有自己想要的生活。四，耳朵朝前的面相好不好？双耳靠山守祖业，双耳朝前迈进田园。耳朵朝前的面相适合他乡立业，耳朵贴头的在家乡做事有前途。五，耳垂大而下垂的人幸福感最强，虽然没有厚的耳廓，但是生活不愁，经济上还不错，吃住都可以，一生不会太劳碌，生活不会贫穷，还能享受生活的乐趣。六，耳部轮廓生得极其端正的人一定很聪明，这种耳型的人做任何事情都秩序井然，圆满而周到，不拘泥于小节，大方，不会受别人的影响而轻举妄动，
而且他们非常有自己的想法，有着自己的坚持，通常都会按照自己的观点而行动，而且感觉自己的想法都比较正确，采取的行动也是正确的，会获得成功。这种人会靠自己的努力和坚持闯出一番天地。最后，我们来分享17种耳朵看人的性情运气。一、硬耳，欠思考力。耳有软有硬，软耳个性仁弱，那是不是硬的耳朵就是个性强硬呢？不一定，通常耳朵硬的人身体健康且多从事体力劳动，不过也许也是由于他们从事体力多，所以自然欠缺思考力方面的练习。不过他们个性也比较憨厚，有主见，作为男性有雌耳，也是较大男人主义之人，在家中定当一家之主。最理想的耳朵应该是硬中有弹性，而软硬又适中者。这种人软硬兼施，处事待人非常高明。如女性中呈粉红色而具有弹性硬度最好，会有攀龙附凤的机会。二、招风耳，眼观四路，耳听八方。招风耳就是在正面可以明显的看到人的两耳，并且两耳阔别后脑。有这样耳朵的人是什么事儿都爱打听，探个究竟的人。他们开始给人好问好学的好印象，可是相处下来，你就会觉得他们的问题也未免太多了吧？何况总有一些问题是人家不好回答的，但他们还是要打破砂锅问到底，这不是为难别人吗？但他们可能会委屈地说，只不过是好奇而已嘛，而且事无不可对人言，有什么不可以告诉我的呢？这样的人真是令人又爱又恨。招风耳的同道们就改改这种盘问吧。三、厚耳垂，命中富贵。耳垂厚的人有福气，可以享受金钱运，尤其是耳垂肥厚至可以放下米粒者，更是显富权贵的人。这种人身硬体健，心情愉快，光风霁月，金钱运、朋友运都不错，对人十分宽厚，有一份温馨体谅的心意，所以家庭较幸福，人际关系也相当不错。基本上他们没有欲念，但也不缺什么钱花，还可以自然地增加财产。君不见年画中的罗汉、菩萨像耳垂都是厚重的，从而让人感觉耳垂厚是好的命相。四、没耳垂，赚钱较难。耳垂的肉极薄，而且又小的人，想象力丰富，感情味浓，属于性情中人。不过他们对现实有点漠不关心，好幻想，缺少一种计划性，往往凭一时的情绪和欲望做事儿。假如是像三角板的锐角般的耳垂的话，是和金钱没有缘分的象，用钱如同水中沙。若是整只耳朵长得小而肉又薄，更没有耳垂的人可能会在浪费或者是失败下破财。想要赚进一点钱，确实不是一件易事儿，所以要特加留心，注意培养自己对金钱的概念，提高理财能力。因为节目时长的原因，剩下13种耳朵看人的性情命运，我们放在下期节目中来讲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订阅关注。耳朵在面相当中被称为采听官，而耳朵面相与命运也有着很深切的关系。上期节目中我们分享了3种看耳相的方法，以及前4种耳朵看人的性情运气。今天我们接下来看剩下的13种。5. 长耳，长寿。可想天伦长耳朵也是长寿相。有这种耳相的人，头脑比较聪明机敏，也多半比较勤勉，做事小心谨慎。正所谓日图3餐，夜图1宿，他们少有欲望，乐于安分守己。同时由于他们的平和，晚年可以和儿孙生活在一起，享受到一种平淡的儿孙之福，天伦之乐。其实人岂能有十全十美的呢？长耳之人有时也有点患得患失的心理，会觉得人一生太过于平淡无奇。也难怪，人的欲望是无穷无尽的嘛。但建立一个平凡但丰富的人生，已经是一件难得的好事了。6.
短耳，保守顾忌多虑。耳朵短的人思想比较保守，顾忌多，也无主见，依赖感极强，胆子也比较小，看似安分乖巧，不会追求过于刺激的生活，如同小鹿般的性格。虽然经常在表面上十分平静，然而内心却并非缄默沉静，而是充满渴望与幻想，有许多莫名其妙的思绪在他们的心里撞击，令他们陷入太多的空想与幻想之中。另一方面，渴望被聆听和被赞美，总希望自己做出的成绩能够得到别人的肯定，就算是一点小小的称赞，也会令他们受到很大的鼓舞，所以可以用鼓励的方式多多推动他们的事业。7. 斜耳，勇敢理智，做事仔细。耳朵贴着头，整个看起来倾斜的人相当聪明，比较有理智，办事有计划，不心慌。常言道，心慌吃不得热粥，乘车看不得三国。他们深谙世道，凡事都按步骤进行，面面俱到，而不是凭一时心血来潮行事。碰到困难既不退却也不莽撞，而是凭理智去解决。不过较喜欢批评别人，爱搜集别人的隐私，有时真令人怕怕的，再不收敛一下，可能会缩小自己的社交圈子。8. 软耳，欠胆量。用手去捏耳朵，假如有软的感觉，那么此人多属处事消极的人。一般而言，他们比较没有什么胆量，没有什么主张。假如是从正面看不到耳朵的人，他们多属于性格胆小、行动力较差的人。假如给他们安排工作，最好从旁协助督促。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不注意处理细微之事的人，每当到关键时刻，便会显得毫无主张，优柔寡断。软耳人，耳朵软，有容易受人哄骗的倾向。若是男性，则意味着怕老婆，惧内，会是典型的妻管严。9. 高耳，智力高超。耳朵的上端较眉毛的位置为高，具有这样耳相的人，属于平民的现实生活者居多，其生命力旺盛，思想纯正，从不会为物质生活烦恼。智力高超，能吃苦，受长辈的喜爱，能获得上司的欣赏与提拔，然而缺乏支配别人的力量。与耳朵在眼下的人不同，少有登上高职位的机会。若要成功，只能靠其本人的努力，对荣誉有正确理解，明智的自知，故而比较适合做学者、教授、专家等，在专业方面可以取得一定成就。10. 大耳，稳重谨慎，头脑清醒。耳大耳门宽，耳门的宽度可见一个人的心胸与聪明度。耳门宽大的人，一般来说心胸都比较宽广。有这种耳相的人，具有丰沛的吞吐能量，拥有广大的胸襟。耳大是有福的命相，是为理想型的人，对知识的追求和好奇心更强，具备过人的见解，是非善恶、真理俗见均能了然于胸。这样的人生命力充沛，个性稳重谨慎，做事头脑清醒，实实在在，脚踏实地，并且任劳任怨。大耳之人一般都智谋宏远，性情豁达，一生运佳，事业必然有成。只要细心观察，就会发现周围的大老板、大学者、大官员都有着一副大耳，这就是大耳的神奇之处。11. 小耳，感情用事，情急冲动。小耳的人是感性型的人，情感较为细腻，但意志不够坚定。这种耳相的人很容易被别人的意见所左右，生活上的困惑特别多，往往为芝麻绿豆的小事而过意不去，不太爱面对现实。因自我意识强，所以对别人中肯的意见较难接纳，进而影响到人际关系。判定力较差，感情用事，个性冲动，心直口快，不定性，是位急性子且率性的人。此人对用钱较无计划，一生难有积蓄，不太适合做生意。因此具有这种耳相的人需慎重规划一下自己的人生，别把自己搞得一团糟。12. 后耳，
财源广进。耳朵有肉，耳大肥厚是长寿的象。如果整只耳朵圆圆的，而且肉又很厚，内廓的外形也好，结实有力，这样的人可以靠自己的双手创造财富，有成为富豪的运气。至于这笔亲手挣来的财富能不能守得住，这就要和下巴相配合来观察，才能够晓得。这种耳相的人善于活动，很有气势，还有一套利用别人来经营事业的手腕，也善于应付各种变化。13. 薄耳，财总不聚。耳朵薄的人容易有神经过敏的倾向，缺乏自信，凡事易耿耿于怀，巨细无遗，且常患有失眠、食欲不振、便秘等病症。这种人总是没有积蓄，一生会经常受人差使，缺乏赚钱的本领。所谓墙高万丈，挡的是不来之人。想得多而做得少，又有什么用？还有耳朵轮廓漂亮，但又显得太薄的人，会赚钱，但也很容易花光，存不住钱。他们在文化事业方面会有优秀的才能，可以在社会上成名，但在财力方面则较为稀薄。14. 低耳，具统御才能。耳朵的上端低于眉毛，高于眼睛，这是很正常的位置。有此耳相之人为贵人相，有精辟的思想，既知其一，又知其二，所以容易获得他人的信任支持，且有不俗的统御才能，官途财运必然亨通。但假如耳朵的位置过于低下，可能会变成骄傲、率性或破财，而且沉溺于物欲与性欲，因此事业没有什么成就，属平平凡凡的人。所谓性格使然，要严于对己，才能干出一番事业。15. 耳廓突出，积极。耳骨外凸的人是属于实干的类型，内廓向外突出的人处事积极，性格以外向者居多。他们喜欢刺激和冒险，假如有侦察、间谍之类的工作，一定乐此不疲。在他人眼里，他们可能具反叛个性，而且他们的审美观独特，不是凡人所能认同的。其实他们头脑灵敏，手段麻利，工作勤快，处事比较稳当，办事效率极高，心里绝不胡思乱想。然而常言道，金无足赤，人无完人。耳骨外凸的人通常是事无巨细，不分主次，总让人觉得自以为是，好辩，是不好招惹的角色。所以有这种耳相的人，在人情世故上还是要谦逊一点。16. 面不见耳，时运良好。由于面孔侧面的肉特别多，从正面看去时几乎使耳朵完全看不见，就是所谓的正面不见耳。有这种耳相的人，体力和气势都全，做起事来手面很大，同时也已建立起了相当的地位。而且这种人总是努力不懈，运气也好，他时有一手创下一番事业的了不起的本领。所谓有子满腹财，不怕运不来。正面不见耳，代表此人目前运程亨通。若是耳朵小而不易看出全貌者，智能较为优秀，判定力正确，工作效率特好。假如要应征人才，首选这种人，定可让老板有物超所值的感受。除此之外，具有这种耳相的女子，可是旺夫益子的好太太，的确可取哦。17. 精灵耳，头脑灵活，变化神速。耳朵长得像精灵一般的人，小道消息尤其通达敏感，是很佳的资料搜集者。所以有这种耳相的人，最适合于成为资料搜集员、记者或政治家。有这样的朋友，可以从中吸取到不少资料与情报，但也要小心，他会把你的秘密宣扬出去。这样的人虽然似乎诸事八卦，不过他们也只不过是好奇心较一般人强罢了。在重要关头，他们还是会分大小轻重的。17种耳型我们都讲完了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返回主页观看上期节目。身体的不同位置代表的财运也不一样，有的是吉痣，而有的痣是凶痣。
但痣也不能乱点，有可能会把你的财运给点掉。那么我们再一起看一看身上哪些部位长痣的人既能大有成就，又能富贵一生呢？一、太阳穴有痣。太阳穴部位在相学上称作迁移宫，也称之为驿马宫，可以显示出一个人的远行、旅游、升迁及移民等信息。这个部位如果有恶痣，表示出门旅行或在外做生意时会很不顺遂；如果有善痣，那表示你有旅途得意或远方获利的喜兆。二、两眉间有痣。两眉间在相学上又称事业宫，象征一个人事业的发展及职位的升迁。从这个部位的气色可以断出一个人一生的吉凶祸福。这个部位如有善痣，表示你将来会拥有庞大的事业；如果是一颗灰暗的恶痣，28岁前后很可能会发生婚姻或感情问题。三、颧骨有痣。颧骨上如果有善痣，表示你在职场上有一定的权势与地位；如果是恶痣，显示你太过相信别人，很容易被他人出卖。在恋爱时常会遭到横刀夺爱，好事也容易被别人捷足先登，平时要多注意身体的保养。四、鼻头鼻翼有痣。鼻子在面相12宫中称为财帛宫，鼻头越丰隆，收入就越多；鼻翼越饱满，积蓄也越多。鼻头突然出现痣，表示你最近会进点小财；女性则夫运较差，总是会为了另一半而操劳烦心。五、胸口有痣。胸部有痣代表你有一个富贵命，在家中也会掌握经济大权。姑且不论是胸怀大志，也或是双龙抢珠，你永远都是幸运的宠儿。六、眉毛后部有痣。眉毛的后半部在相学上称之为彩霞，象征着一个人的理智与才能。眉尾如果有善痣，可谓喜上眉梢，表示你的人际关系很好，做生意很有一套。如果是灰暗的恶痣，表示你的亲兄弟姐妹或堂表兄弟姐妹中会有一位的运势不太好。七、手心有痣。手心有痣代表你是一个聪明而不缺钱用的人，老年会很有成就。手背有痣则代表你颇善于理财，而且能在婚后掌握家中的经济大权，是一个占有欲颇强的人。八、下巴有痣。下巴附近的痣主的是田地基址、屋宅奴仆，此处有善痣，表示你老来必之华屋田产等不动产。另一方面，你也会是一个很讲究生活品味的人。九、脚底有痣。脚底有痣的人一马通常很重，有很多机会云游四海或外出旅游，在职场上也能够呼风唤雨。脚趾里有痣，显示你是个忠厚老实的人，颇能获得部属朋友之拥护及帮助，将来在事业上也必会有一番作为。10. 上唇有痣。上唇有痣在相学上是一种福相，表示一生将不愁吃穿。除了经常有人请吃饭外，同时也是个美食主义者，人际关系经营得很不错。缺点是有时候说话太直，容易得罪人，命中忌水，一生中多多少少会遭遇到一次水难。财运痣要保留，但恶痣可要点掉了。在幼态审美当道的今天，很多人都想拥有一张白白净净的脸，于是脸上那些不合时宜生长的斑斑点点就成了头号消灭对象。相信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心理，为了美，忍点小痛去点痣，觉得没什么，但是另一方面又隐约记得老祖宗们关于痣的传说，心里想着要是把自己的福痣点没了，可如何是好？于是一直在犹豫徘徊。接下来就给大家列一个脸部7大恶痣，如果你这些部位有痣的话，就可以点掉了。1. 耳朵有痣。在面相上，耳朵上有痣表示孝顺，晚年运好。
但是在中医看来，我们的耳朵是与肾挂钩的。如果耳上生痣或者耳朵周围有黑色的痣，就代表存在肾器官的隐患。换句话说，就是耳朵上有痣的人，从医学角度看，会存在身体机能不强的情况，行为容易受心理活动的影响，做事儿较冲动，为人较为情绪化。所以耳朵有痣的人应多加对肾进行养护才是。2. 一马痣。一马痣在额头两边靠发际线的位置，一马预示着一个人在外闯荡江湖时的气运，同时也代表一个人30岁之前的财运。如果你的一马位置生有黑痣，则预示着你可能拥有比较奔波的一生，是一个出走天涯的命。常年在外的你自然照顾不了家庭，所以父母儿女亲情比较浅薄，你比较适合在外发展。同时你的财库有痣，说明你30岁前续不了财。3. 肩门有痣。肩门的位置是夫妻宫，预示一个人一生的情感运。这个位置有痣的话，说明你平时桃花旺，很容易投入到一段感情中。然而轰轰烈烈的爱情过后，往往是以惨淡收场，所以还是矜持冷静一些比较好，以免伤人伤己。肩门有黑痣的人，他们的行为易受情绪控制，缺乏理性，所以容易见色起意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花心大萝卜。4. 山根痣。山根在我们面部起一个承上启下的作用，不仅对整个脸部的美感有重大作用，而且也是青年运势和中年运势的连接点。如果你的山根有痣，虚岁41时事业会有波动，且山根处也关系到夫妻关系。在这个地方有黑痣的人，情感经历一般较丰富，有许多浪桃花找上门，所以望洁身自好。5. 泪痣。泪痣一般是指生在下眼匝部位的痣，此处有痣的人往往看起来楚楚动人，有较多的桃花，但是他们的情感都是哀婉波折的。有泪痣的人一般多情善感，也容易为爱情付出过多，而过多的付出往往得不到对方同等的回应，导致他们黯然神伤。所以这一类人在谈恋爱时，赤子之心要有，但是也要明确自己是光源，不是那扑火的飞蛾。6. 鼻头痣。鼻头上有黑痣的朋友，在健康方面要多注意生殖系统方面的病患。如果是男子的鼻头有黑痣，那么他们容易沉迷酒色，在犬马声色方面花销较多，且容易被骗财，故称花天酒地痣。如果女人鼻头有痣，平时要注意情绪和饮食，定期检查不能少。此处有痣容易破财，花钱如流水是常规操作，想续财的朋友就可以行动了。7. 法令痣。法令痣指的是生在法令纹上的黑痣，男人的法令纹代表双足，所以此处有痣的人还要多注意足部的保健，使他们免受伤害。女人的法令纹则代表双臂，也要多注意手臂的保养。同时法令纹也代表权威，只是法令在年老时才明显，所以若此处有痣的话，会影响56岁、57岁时的流年事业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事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